养父铁就在这个打击学校里面，帮大家上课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位传奇球星现在到底状况是怎么样。見える。In the throes of these four rooms, bright and iron and withered fumes. Far below these sinful means, gold has flown through loosened strings. これはもう DRX これ。そうですか。カーブです。カーブ。エラー真的すごいね手前みんなこっちを危ないよ。危ない。気をつけて。軽くて意外と軽くて投げやすかっ普通のボールと変わんない感じで分かんないじゃんた。縫い目がすごい分かりやすい。ちゃんとここが出落ちでカンカンそうそうそうあ简单哦，反而比较轻松哦。啊，因为对啊，刚看着没对，全然命令しますね可以打的。当然，我们美食区，北中南现在是挤破头的情况下，想要跟我们赛事做一些结合。因为你来我们这边，其实就是空腹，然后你12点来，一进来，然后感受一下我们球场氛围，然后到球场里面。当然，我们这硬体设备是历史悠久，这我们在有限的情况下、有限的资源下，尽量去做。可是这个也是希望可以感染更多县市吧。因为第一次的台湾内战，然后爆满了球迷，然后还有看到很多以前中华队以前小老弟哦，然后自己的心情怎么样？我非常兴奋，而且很珍惜。当然现在是不同队嘛，那志杰从台啤开始一路我们这样子，算是携手合作也打拼嘛。那小鼎也是，我觉得在现在这样的一个对战氛围，我自己会变成是球迷的角色，因为很珍惜的原因是看一场少一场，因为他们这个对战随着时光飞逝啊。就虾米对大金鱼，对，小虾米现在要带领大金鱼，因为我们现在当然是第3年嘛，那当然资源不一样，可是我们勇敢的跨出这一步，也很感谢富邦，也看到我们的努力，愿意跳进来 ABL， 那这个是需要勇气的，我们持续去努力，持续去做嘛，今天就希望富邦跟梦想家的对决，赢家只有一个，就是球迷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黑人陈建州。梦想家的赛事，请锁定 Now News。